哎呀，齐大师这窝扶这么多小姐啊，我的天，没少生啊。哎呀，这小姐真不错，那什么，送我两只呗。我不想。哎呀，你打疼我了，今天不给我两只小姐我不起来了。孩子们快点出手，这狗耍回来了，有妈妈在这儿不用怕啊。你这老母鸡，我不跟你在这耗了啊，我以后哼，有的是机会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要干什么，你给我离我孩子远点啊。你给我离远点，我警告你啊，你不许打我孩子主意。来硬的不行，看来只能来软的了。哎，那个大妹子，你别误会，我没有恶意，我就想跟孩子玩会儿。听说大妹子喜欢打麻将，我家有副新麻将，有空到我家玩去啊。你看我有点困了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终于把你弄来了，以后你们两个就跟着我吧啊，吃香的，喝辣的。哎呀，老头子，你快出来！老头子，你快出来呀！狗剩子把咱们孩子偷走了，你快点出来呀！好他个狗剩子，你摊上事儿了！老婆，你看好，我穿上战枪去挥一挥他。这是厕所里打洞窿，你找死你！看我今天不活皮了！小狗崽子，你挺嚣张，你可认得我手中这把剑？信不信我三招之内缺手机？那个好汉饶命，好汉饶命啊！我愿意当保姆赎罪。算你识趣。小东西，你快点长大吧，我这保姆当到啥时候是个头啊。太累了。哎，大妹子来了，大妹子来了，套什么近乎，好好看孩子。哎呦我的妈，你说我这都过了什么日子呀。哎呦，猴哥你在干嘛？我在拔胡子呀，长了满嘴胡子，下午要去相亲了，不拔掉的话显老。哥你转慢一点，你这有点快了，我有点受不了。哎呦，慢点。哎呀呀，我有点头晕，头晕了。哎呀哎呀，来别走啊，来玩会儿。别走啊，来别走啊。你他妈找死啊，滚。丑八怪看过来。你才丑八怪呢。喂，你不看门烟还不如我呢。哼。来拿着吧。拿着呀。上一边去吧你，真把我当要饭的了，嫌少啊，还来给你个大的，气开不用，你给我退后。哎呦，小家伙，肚了吧唧的，这个苗子啊，正好我最近想收徒弟，来，给我露两手。哎呀，我去，捡到宝了，捡到宝了，资质齐家，可尽得我真传。狗剩子，哇，不是，我的初吻就这么没了？不，这不是真的 ，no， 啊不。狗剩子，我手里这块肉干想不想吃？想啊，你有什么才艺啊？我那两下子你还不知道吗？开枪！哎呀，你别都给我冲走啊！哎，给我留点，别冲走啊！你全给我冲走了！我现在就把这厕所拆了解气！来人呐，放你孩儿爷出去！你们什么畜生，一天到晚关着我，等我出去把你们放进给你们掀了！不知道是什么事能让一只哈士奇如此伤心委屈，二哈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啊！你干嘛呢？想出去啊？来，咱哥俩合作，正好我也想出去。这个门一个狗拉不开，知道吗？来，一、二、四，好了，开了，哈哈，终于开了。那个，我出去了啊，再见。反正我还没出去呢。妈妈，你看我都长这么高了，你信不信我能放你个跟头？你信不信？你看啊，我现在就放你个跟头。给我老实点，小心，讨厌。这傻狗没法要了，化粪池游泳。也就你能干得出来，就这样似的，谁还要啊？给瘦狗的，瘦狗的都不要。自从这位车主上次打了小区里的一条狗以后，只要他在小区一出现，就会有一群狗堵着他，接着他。兄弟啊，有些狗咱惹不起。我去，你们仨这是唱的哪一出啊？老实说，这罐子里是不是有好吃的？你们给我腾个地方，我来了，让我进去。你快点让我找吧，我是狗兔子。大车司机为了防止油被盗，那是跟小偷斗智斗勇啊！所谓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哎呀，我的妈！这冷不丁的能把小偷吓死啊！走独木桥的时候失去了平衡怎么办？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迅速下蹲，你会突然的发现，并没有什么卵用。喂，你会不会带孩子？为什么你带个孩子都鬼哭狼嚎的？还有这个都掉地上了，你看不到吗？地上那个是我敲出来的，长得太丑了，我不想要了。狗剩子，快点过来呀！上车走了。磨叽什么呢？跑步前进。来了，催什么催？这不来了吗？我这上厕所呢，你催，催个不停。我都没拉完就被你叫过来了。咱们今天去哪儿happy呀？反正我不想去游泳了啊。